的话 ，A 它脚，然后它会变不一样。哎，等一下，对，它变卷起来，然后再把它变回这个尾巴，再把它变回大型，它这里变刺刺的。所以你要说的是，尾巴的样式。尾巴的样式怎么样？有变，有变。一个还是火，然后，不对，这个图片也可以改变。它现在有翅膀的时候，然后它这后面又变分，有这样变分叉，所以变成四种。有四种尾巴。对。OK， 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尾巴不是只有有分叉跟没分叉两种，对，是可以做出四种的。那是受到哪些基因的调控？可以受到翅膀，那个脚，还有它的尾巴的基因。会受到翅膀、脚还有尾巴的基因。对。OK， 好，来，太棒了，来，我们给同学掌声鼓励一下。